1岁男童咳嗽、气喘，入院检查却被告知有生命危险。爸爸妈妈，我想活下去，你救救我吧！原本可以提早发现的疾病，却错过最佳治疗时机，甚至发生这个不可逆的这种肺血管改变，所以以后就会失去这个手术的机会。紧急制定手术方案，孩子能否转危为安？需要家属跟我们医生进行一起来拼搏一次。如果我再放弃第2次，我真的是不配为一个母亲的。婴幼儿咳嗽发育不良的背后，给家长带来哪些惊喜？平安365急诊24小时即将播出。画面中的这对母子家住湖北省广水市，看上去2岁多的涛涛和同龄孩子没什么区别，可母亲尚丹丹心里一直无法释怀，因为她的一个疏忽让孩子险些丧命。我没想过他会有什么大的疾病，如果那时候能早一点、细心一点，特别是出生的时候给他如果去做个体检的话，那情况肯定就不会是现在这样的。从尚丹丹的话中，我们可以得知，涛涛曾经患有很严重的疾病，而且这种病跟新生儿体检有着莫大的关系。那么涛涛到底得的是一种什么病呢？为何会让家人如此内疚？事情还要从1年多前的一次感冒说起。2017年1月的一天，涛涛出现了咳嗽的症状。尚丹丹像往常一样在家里给孩子喂了几天治疗咳嗽的药物，但是孩子的症状并未好转，止不住还是咳，然后越咳越厉害，还有点喘。妈妈也说你看你孩子搞成这样子了，你都喂了几天的药都没什么效果，还更加厉害了，那还不如去医院看看。于是夫妻俩便带着孩子来到了当地人民医院。涛涛被诊断为肺炎，但是医生接下来的话给了夫妻俩当头一棒：你这孩子肯定还是有心脏有问题，你最好去那个大医院复查一下。只是因为咳嗽来医院看病，却被告知孩子心脏有问题，尚丹丹无法理解，这也让全家人陷入了恐惧。家人便带着涛涛来到武汉一家医院就诊，他被诊断为重症肺炎，同时患有先天性心脏病，需住进重症监护室先治疗肺炎。医生说你们孩子太重了，要就光肺炎要最少要20万。然后我老公问他那1个星期能不能治好，他说1个星期你想都不用想。他说因为他是心脏病，心脏病很容易导致肺炎反复嘛，也就是说那个肺炎特别难治。肺炎的话你可能手术做了，然后孩子也就好了，但是你这个要做这个手术，你必须要把肺炎给控制好，所以就是蛮矛盾的一个事情，但是也是一个相辅相成的事情。光治疗肺炎就得花费20多万，涛涛接下来还将面临着多次心脏手术，该怎么办？尚丹丹的家并不富裕，她和丈夫均来自农村，婚后她一直在家里照看孩子，丈夫靠在菜市场经营卤菜小店作为家里的经济支柱。当前尚丹丹怀有2胎，涛涛的救治又看不到希望，无奈之下，家人只好决定将她接回老家进行治疗。然后后来我们给他抱出来的时候，他一直看着我们，但是他的也没啥精神的那种，就好像就说难听点，就好像是一口气的感觉。然后就看着你看着那个眼神可怜巴巴的看着你，就好像在说爸爸妈妈，我想活下去，你救救我吧，就那种感觉。面对孩子求生的眼神，在巨额的医疗费面前，尚丹丹该如何抉择？已经错过最佳治疗时期的涛涛，是否还能进行手术？平安365急诊24小时正在播出。由于日夜照顾儿子太过劳累，再加上情绪激动，尚丹丹不慎早产。涛涛的妹妹出生后住进了保温箱。我还在月子里面，我就去看她的时候，我一直偏着看着窗户外面。我妈妈她佳佳就说，她说你看谁来了，看谁来了，看妈妈来了，妈妈来了。她头马上就偏过来了，然后就对着我笑。我看见她那个笑容啊，我就觉得，
哎呀，这个小肉如果一直来定格在这里该多好，这一辈子就定格在这里多好。在当地县医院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涛涛的肺炎暂时被控制住了，这让夫妻俩重新燃起了救治孩子的希望。一家人四周打听，几经辗转，尚丹丹带着涛涛来到华中科技大学协和医院，接诊的是心外科医生苏伟。那个是什么不舒服的情况？他是咳，他在咳，然后有点喘，然后我们去当地医院的时候，医生说他那个可能心脏有点问题，所以我们就过来看看。就是孩子在整个就诊过程中，主要就是一个咳嗽和喘气，这个表现，其他没有任何那个其他的不舒服，比方说紫绀、嘴巴发乌没有。他也没有嘴污啊，也没有手污啊那些，所以就看不出来。经过简单的交谈以后，医生对涛涛进行查体。当他听诊孩子的肺部时，有了异样的发现。听诊这孩子呢，双肺啊，2个肺底全是湿络痈，但是他从肺炎感染的情况来看呢，当地的儿科进行了控制，从他一些炎症指标来说已经好转了，但是呢，他那个2个肺的络痈也非常明显，这提示他肺动脉高压以及肺水肿非常厉害。一旦肺动脉高压时间过长，患者就会出现严重的右心衰竭，甚至心律失常，导致猝死。那么涛涛的肺动脉高压是什么导致的呢？为了尽快查出病因，苏医生让他去做了一个心脏彩超。当他孩子妈妈把那个彩超结果给我看的时候，让我非常吃惊。吃惊在哪儿呢？这孩子是个非常复杂的先天性心脏病，我们叫完全性大动脉转位。正常人的心脏结构中，左右心室分别连接不同的血管，左心室连接主动脉，右心室连接肺动脉。同时，左右心室之间互不相通。完全性大动脉转位是指主动脉和肺动脉对调位置。我们形象的跟那些家属比说，一个是长江水，一个黄河水，互不相通的。而这个孩子的先心病呢，非常复杂。它复杂在哪儿呢？它左心相当于长江水，它的源头长到了黄河上去了，从黄河上起源了。而黄河水呢，它从长江上起源去了，这叫完全性大动脉转位。完全性大动脉转位是新生儿期常见的子干型先天性心脏病。这种病的患儿一出生时缺氧非常厉害，嘴唇发紫，很容易被发现。那么涛涛为什么没有出现嘴唇发紫的现象呢？它合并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时间隔缺损。虽然它长江水跟黄河水是接错了，但是它心脏里的血呢，通过这个大的一个时间隔缺损呢，它长江跟黄河之间进行混合了，一混合了以后呢，把它的这个氧合呀反而给提高了。像涛涛这样的小孩，最佳治疗期是出生后的1个月内。如果1个月内不进行治疗，死亡率达到80%。不过不幸中的万幸是，涛涛的室间隔有个缺损，这导致左右心室互通，一定程度上弥补了血液中的缺氧，缓和了体内被打乱的血液循环。但也正是因为这样，让家人麻痹大意，结果贻误了最佳治疗时机。这个小孩因为发展的很晚，发现的很晚，如果不及时的把他的畸形进行矫治，他有可能发生这个心衰，甚至发生这个不可逆的这种肺血管改变，所以以后就会失去这个手术的机会。已经错过最佳手术治疗时期的涛涛，是否还能够进行手术？如果可以，手术方案是怎样的？心外科先天性心脏病方面的专家进行了讨论。我们觉得他的肺尽管有肺动脉高压，但是它还是有比较好的这样一个肺的这个氧合和排出二氧化碳的这样一个功能，因为它是这个肺的这个肺血管的改变呢，还没有达到那种不可逆的程度，所以我们觉得还是应该通过医生的努力去想办法把这个小孩给他挽救过来。需要家属啊跟我们医生进行一起来拼搏一次。而这个风险呢，拼搏这话说的容易，如何拼搏呢？我们并不是想孩子拼下去命都没了，我们想把孩子这个病要给他治好，要想办法让他成为一个健康的孩子。医生们经过商讨后，为涛涛制定了一套分2步走的周密治疗计划。第一步，
把这个动脉和这个肺动脉和局动脉完全的调转过来，同时心脏上的血管，像冠脉血管，要同期的移摘。心脏里那个曾经混淆了这个孩子病情的那个大的时间隔缺损，我们进行部分的修补，给他中间人为的还要留一个开窗，我们叫限制性分流进行减压。等到孩子的心功能恢复正常以后，再实施第2次手术，即修补留下的小孔，彻底让涛涛变成一个正常的孩子。手术方案确定以后，苏医生把手术可能面临的风险以及术后可能出现的情况跟尚丹丹详细的讲解了一遍。此时尚丹丹的心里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坚决要救孩子。我已经放弃了他1次，现在他有希望，我不能放弃他第2次了。如果我再放弃第2次，我真的是不配为一个母亲的，不能再放弃他了。以董念国为首的心外科团队对涛涛进行大动脉调转手术，通过手术干预，使他心脏内部的结构回归正常。这个小孩的手术，它的主要的风险就在于心脏这个扩大的比较明显了。第二个就是他的肺动脉高压已经很高了。手术当中怎样加强心脏保护和肺的保护，这个是很重要的。涛涛的大动脉调转手术十分顺利，接下来医生将对他的室间隔缺损进行修补。因涛涛耽误了最佳手术时期，同正常孩子相比，他心脏的泵血功能非常弱。如果贸然将缺损完全修补，隔绝左右心室的互通，恐怕孩子的心脏将难以承受骤然出现的巨变。那么他原来的确诊是1.5厘米左右，现在我们在他的那个确诊的补片上，我们留了一个4毫米的这个小洞，以免这个手术后发生这个肺动脉高压围向，发生右心功能衰竭。这个能使左右心室血液互通的4毫米的小孔，不仅挽救了涛涛的生命，同时也为下一期手术提前做好了准备。第1期手术历时5个多小时，取得成功。当时苏教授一跟我们说手术成功的时候，那个心情呐，就感觉一下从谷底一下跌到天上去的那种感觉，就感觉特别好，特别高兴，心里面轻松多了。然后我跟他爸爸俩高兴的不得了，高兴的好高兴啊！术后，涛涛的情况不稳定，还面临着多重难关，被送到重症监护室进行观察。当他受到手术打击的时候，他有个恢复一个过程，而这个过程中任何一个小细节如果没有照顾到的话，这孩子可能就因为右心衰，我们前功尽弃。先天性心脏病跟哪些因素有关？婴幼儿咳嗽发育不良的背后，给家长带来哪些警醒？平安365急诊24小时正在播出。在医生和护士的照顾下，涛涛的身体状况一天天好转。10天后，他被转到了普通病房。出院以后，为孩子包括他的饮食啊、饮水量啊、活动量啊、肺部理疗啊，以及肠道的一些功能恢复啊，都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尚丹丹按医嘱定期带孩子来医院复诊，调整药物治疗。经过近1年的药物治疗以后，涛涛的身体恢复良好。再重新复查彩超来看呢，他这个分红的那个分流口啊，那个洪水啊，已经成为我们正常的一些流向了。2018年2月26日，经过完整评估，再次入院的涛涛身体各项条件成熟，开始接受第2次手术。这一次，医生采取微创介入治疗的手段，仅从涛涛的腿部打一个小针，再通过导丝把专门的封堵器定点准确输送到心脏补片处，精确释放到上次的小孔内。经过医生的精心治疗，涛涛得救了。涛涛家里并没有人患有先天性心脏病，这种疾病跟哪些因素有关呢？尤其是我们心脏病的分化和形成是在孕期，就怀孕的头2-3个月，而这个期间呢，对于妈妈来讲呢，就非常要注意小心。一般比较多见的一些病毒感染，其次呢就是孕酮不足啊，有些先兆流产啊，这些妇科胎盘功能的一些障碍、卵巢功能的一些障碍，这可能要进行重视。因此，在怀孕早期，孕妈一定要预防病毒感染，避免接触放射线及一些有害物质，在医生指导下用药，注意膳食合理，避免营养缺乏。
除此之外，一定要严格按照国家规定进行产检、排畸筛查。因为有一些先心病呢非常隐秘，甚至胎儿时期有时候还不容易发现。当这些孩子呢生下来以后呢，一定按国家规定的一些新生儿筛查，以及每次打预防针，甚至还有一些健康体检，一定要严格按这个健康体检来进行检查，不要忽略了任何一个小细节，哪怕医生给孩子听一听，这都是非常有必要的。由于涛涛患的是比较隐秘的先天性心脏病，再加上当地医疗水平有限，尚丹丹在产检时并未检查出孩子的心脏有问题，这也使得她忽略了对新生儿的筛查。我是顺产嘛，所以就第2天早上我们就出院了。出院之后就没有去给他做体检，就他爱哭，然后就吃的比孩子要少一些。其实，在照顾涛涛的过程中，他出现了喂养困难、发育不良、经常感冒等一些现象，但家人并未将这些放在心上，以为孩子体质差、调皮，直到一次肺炎才将孩子的心脏病暴露出来。说来说去，还是我们自己不太懂、不太了解，再加上没有那么心细，有点粗心呢。如果心细一点，把孩子带去做个体检，那可能早发现了。头6个月的孩子，如果有出现一些反复的感冒啊、咳嗽啊、发育不良啊、营养不良啊，一定要尽早就医。平安365提示广大家长，不要忽视新生儿筛查，很多先天性疾病都能够被筛查出来，所以家长切不可等到孩子出现症状才亡羊补牢，错过了最佳治疗时机。2018年3月22日，四川省遂宁市公安局交通警察支队直属1大队的民警在明月路管委会附近拦截了一辆黄色大货车。这辆货车的真实号牌上竟然挂了一张纸质的手写车牌。你这个是啥子意思？哪个给我卡的啊？哪个卡的个？卡的车你自己晓得。该男子是大货车的驾驶员于师傅。经民警了解，这个手写车牌是大货车车主放上去的，为了躲避电子抓拍，而驾驶员于师傅在知情的情况下依然上路行驶。最终，司机于师傅因违规遮挡号牌、超载、违法入城，共扣21分，罚款2200元。平安365提醒您，不要心存侥幸驾驶违规车辆上路，一旦被民警查处，司机将面临扣分、罚款的处罚。